各位朋友们，大家好，欢迎大家收看这一集的 QCCS。这一集 QCCS 会讲到我的座驾。其实我很想简单的跟大家讲车的东西。之前我是驾可丽莎2001年出产，现在我就换了这一辆 Vios 2014年的。这辆车呢，其实我刚换了一年，它跟我之前驾的可丽莎最大分别其实就是在它的，当然是车身咯，还有它的 logo 是 Toyota 的咯。驾了可丽莎有9年之后，我换 Vios手牙 J Spec。 很多人问我为什么会换一个 manual， 因为很多人都讲你加 auto 了再加 manual 好像 downgrade 这样子。其实我就是一个可能就是你们所谓的怪咖咯，因为我驾了可丽莎接近10年了，都是加 auto， 我想换一下 DES 吗？换 manual 吗？没那么感觉起来，驾车的感觉起来是你很麻烦，你要打牙，你要换牙，上山还要拉 handbrake， 还有很多步骤。不过我就是喜欢，我就是想要驾了好多9年，想要换下 manual， 不可以没驾了 manual 之后，其实也习惯了，你还可以练你的反应度吗？是不是？是啦，很麻烦，不过个人喜欢哦。OK， 为什么会换 Vios 呢？其实很简单 ，Vios second value 会比较好。当然我没有打算这样快卖啦，因为新车嘛，我当然是能够驾多久就驾多久了 ，at least 它没有问题啦。讲到问题，我买新车的时候其实就发现了问题，一个月之后我就发现到了问题一，车身啊，那时候我拿了车一个月。我拿去给 car detail 去做 body work 啊，去给他们打蜡啦 coating 啊，他们就跟我说，哎，老板，你的车门这边啊，好像是有碰过还是撞过嘞？哈，我就心想，新车嘞，我买来新车，你跟我讲有撞过，我怎么看都看不出啦。其实老实说，当时我就很不开心，因为买了新车，你跟我说这边有撞过。不过后来 meet 了他们的 manager， 他们 manager 就说，的确有这样的问题啦，不过车绝对是不会是严重撞击过，或者是有车祸拿出来卖，有可能是他们在出货的时候啊，不懂怎么烤到还是刮伤，所以他们就找回去咯，没有关系。他们后来最后还是碰给我了，不过呢，我希望他们在以后卖车的时候，如果真的是有刮伤还是什么，你们最好是老实一点跟顾客讲，这样就没有事了嘛。如果你没有跟顾客讲，顾客后来发现到你们隐瞒人家，其实人家对你们的印象就扣分了。如果你跟顾客讲，可能跟他们诚意的道歉，还是承诺会如果这边这一 part 气蒙掉，跟他们做出赔偿，还是喷回给他们啊，这样子还比较好嘛，不需要我们去说，哎，我们发现了有问题了才走回去，你们才解决。买了这个车，第二个问题就是 lower arm， 那时候也是买了不久，一个礼拜后，其实我就发现它有问题了，尤其是过你低速过那一种马路上有沟的那种路啊，你会发现到车脚有 clock clock， 好像东西松掉这样子 clock clock。 两个月他们 lower arm 寄到来，换掉了之后驾了也是一年没有问题啦。第三个问题就是 engine mounting 咯， engine mounting 哦，这个也是一样，它的情况就是低速你再过这一种有个过的路啦，有凹一点点凹凸不平，你会发现到啊，它严重的时候啊，甚至好像它你的你可以听到你 engine 前面是有那个声音，好像那个 engine 要破开来这样子。我问了那边的那些 after sales service 的工作人员，他们是讲，其实这个不影响到你的车身还是 engine 啦，
换了 NG 铆钉过后就没有问题了。其实你们要买 Vios 不是很难啦，它不是说很贵，从七万现在应该是七万四、七万五开始，我这两档是最便宜了，七万四。如果你每个月存多一点钱，努力一点做工，其实买 Vios 没有这样难啦。对我来讲，其实 Vios 算是蛮贵的车吧，因为七万多对我来说一个月工七百多已经算是 top 的了。所以今天我们就讲到这里啦，因为其实我的车也没有什么好讲啦，它全部是 original 的，又没有什么改过，因为我觉得改车，在我现在有公车的情况下呢，要我再改这一辆车可能还没有这样快了，因为每个月还要还车漆、还车油，所以要改车可能以后接下来的这个 QCCS 可能会有啦。不过我希望大家嘞可以跟我们分享说，好像你自己有什么车很特别的，或者是很美的，最好是改得很美而且是很稀有的。我们会尝试说把一些本地的，或者是甚至是到西马啦，尝试把这些好看的车，或者是很闪的车，很闪，你们应该懂闪的意思吧，很闪的车，用这个频道来跟大家分享。是我不是对车很了解，我也没有专业的那种知识啦，可以讲说哎，看到这个车知道它是什么 model 的 engine 啦。不过咧，我纯粹是喜欢车，当然我喜欢车我又不懂，我只能说以那种普通的方式来形容这个车，来跟大家分享我喜欢的车。我会尝试让大家看到很好看的车、很美的车、很闪的车。谢谢大家的支持哦。atrapalhou minha visão, mas vejo que a praça tá vazia, só tem garrafa no chão, cheguei agora.